in the sky。 有人怀疑你是娘炮时，之前老有人说我很娘，我就不知道我哪儿娘了。看见没有，猛男。是个猛男，我是个猛男，打回去。哇，这也太娘了吧啊！男人就要该有男人的样子。你说啥？知道吗？这么娘，这怎么想？什么叫男人的样？当有人怀疑你是娘炮时，由于前段时间女装视频拍的比较多，所以说呢，最近这个评论还有私信都有很多朋友质疑我是个娘炮。今天我必须来证明一下，来衣服给我。我今天就要跟你们证明一下，我是个猛男，我是个猛男。来，师傅打我一拳。啊！你干嘛这么用力、啊？我是一个猛男。不行，打我一拳。哎，等等等，哎，等等等，他们知道，就是这样。哇，你看。当有人怀疑你是娘炮时，最近有人在评论区说海洋说话像娘炮，今天我要澄清一下，我是猛男。有人怀疑你是娘炮时，我平常从来不拍女装，最近拍女装比较多，很多人在评论区说我是个娘炮，我今天跟大家解释一下，我是个猛男，来打我一下子。当有人怀疑你是娘炮时，昨天拍那个段子，然后有人说我是平常是一个娘炮啊，我在这澄清一下，我是一个猛男，非常猛的啊，如果有贼在。当有人怀疑你是娘炮时，昨天拍那个段子，然后有人说我是平常是一个娘炮啊，我在这澄清一下，我是一个猛男，非常猛的啊，如果有贼在。当有人怀疑你是娘炮时，昨天拍那个段子，然后有人说我是平常是一个娘炮啊，我在这澄清一下，我是一个猛男，非常猛的啊，如果有贼在。当有人怀疑你是娘炮时，昨天拍那个段子，然后有人说我是平常是一个娘炮啊，我在这澄清一下，我是一个猛男，非常猛的啊，如果有贼在。